树，唐·崔道融。木树持蓑笠，逢人气傲然。卧牛吹短笛，耕雀傍溪田。牧童穿着蓑衣，戴着斗笠，遇到人故意装得很神气。放牧时，他趴在牛背上吹着短笛，牛在耕田时，他就在溪田边悠闲地玩耍。这是一首描写牧童的诗，牧童天真烂漫，悠然自得，调皮可爱的形象特别到位，体现了小牧童内心的悠闲和恬淡，也突出了农村生活的美好。《牧树》，唐代崔道融。牧树持蓑笠，逢人气傲然。卧牛吹短笛，耕雀傍溪田。